新冠病毒又来了，家里赶紧记好这个自救办法。最近身边的人一个接一个感冒发烧，有的人就算戴了口罩也一样中招。从我们中医看，这些病毒都属于外邪，寒湿体质的朋友阳气不足，阳不固表，就很容易被外邪入侵，出现感冒发烧，还伴有肢体冰冷、怕冷这些情况。在家里呢，我们可以取3片生姜、5克黄芪和3克白术煮水喝。生姜能解表散寒，帮助提升人体的阳气，再加上益气固表的黄芪，还有健脾祛湿的白术，不仅能驱散寒湿，还能把阳气留在咱们体内，很适合容易感冒发烧、寒湿虚弱体质的朋友。这个方法你记好了吗？